大家好，我是小米。在前几天，2K Games 在2024年的科隆游戏展上发布了一个有关于文明第7代作品的一个1分钟的预告片和长达20分钟的一个介绍视频，内容包含了大量的实际演示内容，开始向玩家呢逐步揭开第7代作品的神秘面纱。作为一个文明6入坑的玩家啊，游戏时长已经超过了1700个小时。那么就让我们现在一起呢，去跟大家一起看看这一代的文明会有哪些有趣的变化。在这里呢，我先叠个甲，我只是个普通玩家，只玩过文明的第6代，6代之前的系列作品呢，我都没玩过啊。视频中所有的预测呢，也仅是我根据放出的这个物料视频的个人推测，有说的不准确的地方呢，欢迎大家友好指出，有新的想法呢，也欢迎大家友善交流。那在这里先给那些还不太了解文明系列的小伙伴稍微的科普一下啊。文明呢这个系列作品呢是一款4X的回合制策略游戏，该系列的游戏发展呢已经超过30年了。Civilization 前面那一长串的名字啊，就是我们现在视频中看到的这个可爱的老爷爷，也是 F 社的精神领袖，今年已经70岁的席德梅尔老爷子啊。这位老爷爷呢，为文明系列作品的发展定下了经典的1/3原则，也就是每一代作品呢都要在上一代的基础上保留1/3的核心玩法，升级1/3的不足之处，再推出1/3的创新性内容啊。不得不说呢，这个原则是稳中求变，充分展现出了席德梅尔老爷子的智慧啊。那么接下来就让小米为大家总结一下。目前为止，我根据视频内容总结出来的文明第7代的作品所发生的2大升级和8大变革吧。首先呢，先说一下升级的内容。第一个啊，最明显的就是画面细节的全面升级。其实单纯从画质的角度来说啊，我个人觉得7代比6代呢升级的并不算特别的明显，但是呢，在这些贴图啊和画面的细节上做了非常大的改变啊。这个我们来对比一下6代和7代的城市啊，可以看到6代的城市呢，即便是在游戏的后期，其实还是比较稀疏空荡的，各个建筑之间呢距离很大，看不出繁华都市的样子啊。而7代的城市呢，已经开始有了繁荣的样子，建筑物呢更加密集，贴图的质量大幅度的提升啊。城市的建筑呢，也开始根据文明的种类不同，体现出了不同的风格，包括我们现在看到的欧式的、东方的，还有一些沙漠民族风的等等啊。而且侦察兵啊，也会根据你所选择的文明的这个种类不同，出现不同的外貌和外观。这些种种的细节变化呢，无疑都给玩家提供了更好的代入感和沉浸感啊。第二个明显的升级呢，就是画风和 UI 的明显的这样的一个升级迭代啊。画风方面呢，其实6代在刚发售的时候，曾经遭到过5代的老玩家们的强烈抗议，认为6代的画风呢过于卡通，丢失了5代的这种历史的厚重感啊。如今呢，7代的这个文明系列的画面可以说是在保留了6代这种明艳色彩的同时，给游戏添加了更多的写实风格。在照顾6代玩家的同时呢，也弥补了5代玩家的遗憾。UI 呢，则更偏向于5代的风格，就是在现在的这种高分辨率下，字体有点太小了啊。希望在游戏里我们可以设置调节。这个战争迷雾的特效我真的是太爱了。虽然6代的那个羊皮卷我觉得也不错，但是7代的这种啊，有点类似权力的游戏的这个电视剧里边的那个风格啊，我觉得更匹配有这种历史感啊。我个人呢，对画面中觉得这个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我还是觉得这些领袖啊，这些人物的美术画风太卡通了，领袖的形象和动作都不够严肃认真啊，有点像动画片的感觉啊。如果呢前面的这2大升级还都只是开胃菜，接下来的变化部分才是重头戏啊。第一大变革呢，就是时代更迭机制。7代呢，将每一局游戏分为了3个时代，分别是古典时代、探索时代和摩登时代。虽然时代的数量减少了，但是时代所带来的玩法呢，却非常的丰富啊。
在时代交替时呢，玩家可以选择让自己的领袖加入到不同的文明当中，从而打造出全新的升级组合啊。这是目前为止我看到的文明期待做的最大的变化，也是最有争议性的变化。这个争议性主要来源于呢，这个机制曾经在另外一款游戏另外一款4X游戏名为《人类》的这款游戏中出现过，并且呢已经被广大玩家证明是失败的。那如果文明7不能去其糟粕结果可能反而就是负面的了。但是令我稍微安心的是呢，设计师很显然也考虑到了这一点问题。站在前人的肩膀上呢，他们选择的做法是不会让玩家所心所欲的去选择文明的更迭，而是根据玩家在前一个时代的行为影响能解锁的文明类型。比如你在前一个时代里大大发展了海洋科技，那么下一个时代的时候呢，一些海洋霸主类型的文明就会向你伸出橄榄枝啊。值得要特别强调的是玩家扮演的这个领袖始终是如一的，只是文明在不同的时代的时候发生变化。这可以举一个例子来比如一下玩家扮演的领袖呢，有点像是在公司的 CEO 上一个季度呢，你在这个公司做得很出色会吸引到其他公司在下一个季度向你伸出橄榄枝。你可以选择其中一个继续任职，也可以呢在保留原有的任职的时候呢，继续施展你的抱负和理想。这样的变化带来的好处也是显而易见的。首先呢，领袖始终如一，让玩家保留了代入感不会因为中间换人而产生割裂。而每个时代呢，可以加入的文明种类不同，就为玩家提供了更多策略性的选择空间，增加了游戏的变数和生命力。但是这些都得建立在设计良好的前提下，这个设计难度无疑是非常大的，需要对游戏中每一个文明做成非常个性化的设计。说白了呢，就是让每一个文明都有上传的空间和可玩性，否则玩着玩着就容易出现所谓的最优解反而削弱了游戏的寿命。第二个大的变化呢，就是时代更迭机制衍生的这种新的玩法在这种时代更迭的机制下呢，游戏中很多内容也发生了改变。首先，科技线和能探索的区域范围开始受到了时代的限制这意味着玩家不能在跨时代研究科技、跨时代建造单位，也不可能在远古的时候就把全球都给探索的差不多时代结束后呢，全新的科技树和全新的世界范围才会解锁。其次呢，在时代更迭时会提供不同的这种属性的加成。这个玩法呢，就像是把6代里边的这个迭起兴衰的这个大型的资料片整合进来，进行了一个大升级。在每个时代内呢，会有一些针对经济、科技、文化和军事这4个发展路线的具体的一些可能是目标或者是指标并且呢还会伴随着一个回合数的倒计时。当倒计时结束的时候呢，玩家根据他在这4个方向上发展的程度，看起来呢有点像是得分的这个数量，决定呢进入下一个时代的时候的奖励你得的这个分数越高呢，在时代更迭的时候，你就可以选择越多种类的这种 buff 和加成。如果得分不足呢，从这个画面上来看呢，应该还会有对应的这个惩罚机制，也就是这个危机系统解锁时代危机，有点类似6代的这个黑暗时代的这种惩罚。可以看出这一座是吸收了6代的一些优秀的机制衍生出了一些全新的玩法，还是挺值得期待的。第3个大的变化呢，就是历史的名人开始可以作为领袖登上历史舞台。在以往的作品里呢，文明系列里能选的领袖他们往往是君主帝王之类的人物。一些历史重要的名人呢，他们通常以伟人的形式出现在游戏当中。这一代的作品呢，或将打破这个设定已经看到的诸如孔子、本杰明·富兰克林这种对历史有着杰出贡献的非领袖型人物也可以被玩家选择了。太期待那些中国历史里的名人也能在游戏中出现了。要是什么刘备曹操这些英雄人物能出现在文明里，可就太棒了。大家也可以大胆猜测一下，你喜欢的哪些名人会出现在这个游戏当中呢？第4大变化呢，就是领袖呢，他现在具有了一个技能树系统作为玩家在每一局游戏中选择的能从头扮演到尾的这个唯一的这个领袖，其能力呢无疑将影响全局的游戏体验。以前在6代的时候我们就经常觉得有一些领袖他的技能白板，或者呢技能偏后期偏弱这波大活这就来了这个可以说是把6代的这个总督的加点系统的玩法呢整合到了领袖里面来领袖可以在游戏中呢随着这个时代升级进化。
总共呢会有文化、外交、经济、扩张、军事、科技6种不同的技能树方向啊。暂时呢还不确定是否所有领袖的技能树是一致的，还是呢每个领袖会根据自身的特点在技能树上有所区别。我个人倾向于还是要有所区别啊，否则这个最优加点路线很快就会被研究出来，就失去乐趣了。那由此衍生出来呢，另一个全新的玩法就是第5点啊，这个随机事件系统啊。领袖的技能点获取途径呢，就是通过这种随机的事件系统的，这有点像是兵器时代里面刁民提出的那些要求的这种感觉啊。玩家在游玩的过程中，应该会随机的弹出一些与自身文明有关的随机事件，这些事件的选择呢，会提供不同的奖励啊。其中领袖的技能点就是奖励之一，除了领袖的技能点之外呢，可能还会给一些科技文化甚至是外交方面的一些奖励啊。这一改变呢，可能让每一局的游戏呢更有一些随机性和趣味性。第6点呢是全新的外交系统啊。6代里最没有存在感的外交胜利，可能要在7代里进行全面加强了。最明显的感觉呢，就是左上角的资源列表里边啊，我们现在已经看到有个非常明确的，就是这个影响力啊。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么翻译啊，我姑且先叫它为影响力啊。这种全新的一个资源点数的出现啊，玩家呢在和 AI 交互的时候，甚至是和一些这个类似城邦啊这种势力去交互的时候，都会有一些选项是要消耗这个影响力的。影响力呢也开始会像金币一样，在每一回合可以这个得到一定的累积。这意味着呢，游戏的外交玩法将发生一个历史性的重大变化。全新的外交资源的引入啊，势必给游戏带来更多更新鲜的挑战啊。只希望啊这一代的文明啊，这个 AI 能稍微智能一些啊。那些一见面啊就骂骂咧咧啊，或者一见面就说这个不喜欢你的这个文明少一些就好了啊。第7个就是城市的系统啊，也进行了全新的升级。7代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制度组应该是开始鼓励精铺而不是爆铺了啊。玩家能够建造的城市数量会受到某种规则的限制啊。左上角的这个房子的图标应该就是我们能建造的城市的数量啊。而且城市的规模呢，据说也不是一模一样的了。刚做下的城市呢，只是一个城镇，它需要一点点发展升级才能变成一个规模化的城市。然后城市的这个地块的扩张啊，也不再像6代那样是通过影响力点数啊，这个通过这个文化点数影响啊，慢慢累积啊进行扩地的，有点像是这个6代的那个文化炸弹的这个感觉啊，应该是通过建造特定的建筑或者是区域或者是什么啊来扩张，来得到更多的土地啊，这也很合理啊，就像现在1线城市的这种经济开发区的感觉啊。随着发展而扩大，这样更符合历史的这个发展规律啊。像6代那种啊，坐地就收割2个水稻，城市人口就涨起来了，就能哐哐拍区域的玩法，我觉得还是代入感太弱了啊，太跳戏了。另外呢，据这个知情人士爆料这个不确定是不是真的啊。这个城市现在呢也有了一些所谓的发展方向，比如说你可以选择发展经济型城市啊、军事型城市或者是科技型城市，有了自己更独特的这种属性了啊。这个不确定是什么样的，后边我们再通过更多的物料视频呢再来一窥究竟吧。那最后一点呢，就是可见的是地图上多了很多的资源和地形的变化啊。沙漠增加了这个椰枣啊、骆驼啊等新的资源，终于不用吃这个沙子拌饭了。那不知道冻土有没有加强啊？河流呢，终于也不再是贴图了，而成为了更真实有效的这种能行走的格子。船只呢，可以在河流里通行。虽然目前我只看到了这个平民单位啊，可能更多的像是商人吧，在河流里通行。军队能不能在这种河流里运行还不确定啊。并且呢，有很多文明的能力呢，也开始围绕着这个航行的河流来产生加成了。而且呢，我们也可以肉眼可见的悬崖山脉变得更加起伏多变，有了这种高低差的感觉啊。不知道战斗系统会不会有这种高地的战斗优势加成？那目前呢，种种内容还只能是猜测，一切的真实呢，都要等游戏发售时再来验证了。希望能尽快放出更多的视频物料来给玩家解解馋吧。2025年2月11日，让我们相约下一个回合，就天亮。